如果你一个月领薪水，自己要花嘛，不会全部花完嘛，不会，那剩下的钱你都放哪边？存在国泰啊。事实，你不一定爱搞，都坑在国泰了，对吧？啊，那大部分的钱你没有花，你就放在哪边？放在银行或者放在邮局嘛，对不对？你放在银行或放在邮局，有利息高还是低？可能是活期的嘛，活期现在都0.多嘛，那0.多。假设我告诉各位说，啊，你放伫银行都0点几趴，啊，那国泰的叫2%哇，你会不会想把你的钱转到国泰这边来？会不会？会嘛哈？啊，我有一个理财专案，你敢要想要参考看嘛？2%外，你放银行拢1%还是0.几%嘛？啊，我国泰然后呢，如果是台币可能是2.2，外币可能是将近3%，你要不要想了解一下这个理财专案？会嘛哈？我跟你讲就不一样，我就是要介绍保险。我跟你讲保险，安尼对你有好处无？有嘛哈？我们现在是你去卖保单，我刚刚讲的是指储蓄保险嘛，我们保单有好几种，像刚讲是这种储蓄保险。所以一般假如你放在银行，利率比国泰低，那你告诉客户这个讯息，客户会不会感谢你？会嘛？那假如卖保障的保单，假如说我们有一些是不是储蓄型的，是保障型，保障型保单就是它发生事故的时候或者残废的时候，公司有一笔理赔金去理赔他嘛。假如他要买保险，可能这一笔理赔金可以照顾他的家族的遗损、遗孀，或者让他可以继续求学。啊，有买这个保险甲无这个保险差别就是怎样？就差别你有去来解释有买无买安尼。如果是医疗保障，住院的时候，现在癌症很多嘛，这些人都有癌症。那你看癌症有时候自费的费用很高啊，那买一件保险，它癌症理赔又很多嘛，所以保险这种工作本身是一种雪中送炭的工作，它不是锦上添花。但是一般人看锦上添花，一般你出现在保险的从业人员出现的时候，都是在他心灵上最需要人家去安慰，最需要人家去协助他的时候。像我们，你看我们现在在台南的大地震，你看我们公司不是有设置很多那个紧急的服务，或者是协助他到医院去慰问金。可是当他心理最脆弱的时候，保险从业人员出现在那个地方，这就很工作，水中送炭的工作有特别咱去做无？有嘛哈？所以也是哦，伊若有钱，你报伊欠钱，互伊佫较侪利息。伊若要买保障啊，你报伊保障型的保单或者医疗型的保单，基本上这些都是为别人，都是买他的家庭的保障，就是挂名哦好了。他没有这个保险的观念，你去透过你的专业的行销，让他认同，然后来用自己的能力来买一件保单，就把幸福带给他。所以，我们基本上是给人幸福这个意义嘛。今天咱做一件保险，你不是招伊去开钱。你是招来欠钱对不？钱摕来国泰，有时候我们举个例子讲，这种商品有3%，啊伊给银行1%，这好消息你告诉他，招人来欠钱是好代志，歹代志？好代志。欠钱是好代志嘛？啊，咱招人来欠钱就是好人对不？吼，啊你家己拢做好人，搁做好代志，安尼好唔好？好。啊做好人搁做好代志，是不是叫做给人信？对不对？对嘛哈？那这是第一个意义嘛。所以有当时咱趁钱有当时是种利己不利人的。本来我记得刚中我们这种工作是利人又利己，让你情绪怎么样都断好。第二个核心价值，你都在讲，在这边为什么叫帮助别人成功？成功的定义很多种，我阐释者。有的人讲哦，我做董事长，叫我做侪员工，伊嘛当讲会成功。有的人讲我一天赚几千万，嘛当讲会成功。有的人讲伊开几间公司，这个都各人可以去定义他成功的定义。但是我认为，如果你能够帮助很多人成功，算不算是一项成功？你帮助别人，你也快乐呗。
A 嘛。就像我举个例子，假如今天那个业务啊，请他的哥哥叶博伟来这边从事我们的保险工作，他做了很棒，对不对？他说不定3年后会当处长，2年后当处长，几年后当经理，说不定他退休的时候当国泰总经理，对不对？博伟对不对？那会不会改变他一生？他会不会照顾很多人？那他真的是有一天的时候，他一定不会感谢妈妈，会感谢他的妹妹，因为他妹妹引进他进来，还是妈妈引进他进来，我不知道了啊。反正你能够，你叫一个人来这听，听伊在发电，有一个舞台可以让他发挥的话，那帮助他成功，你就是他生命中的贵人，对不对？所以咱伫国泰内底做2项重要的工作，一项就是行销保单，一项就是啥？找一些跟你志同道合的人来这边共同创造幸福，帮助别人成功。第3个核心价值的是自我成长、工作的成就感。那这不样，我前几天在蓝天有一个单位，我们有一个同仁，我刚查了电脑，今天刚好是他的生日。第37年做，37年2月2日，几月恁算看？68岁对。我问他说，我问那个同仁，问那个同仁说，你现在写保险都怎么写？因为现在又不能写纸本啊，现在就按照用 iPad 对吧？我问他说，你伫恁厝边头尾啊内底，看你赶快68岁，有几个在用 iPad？ 有没有？没有。就是因为你在国泰，你才可以现在可以每一天学习成长，可以创新。所以68岁还可以让你 iPad， 你去看，在国泰工作，你会让互人幸福，会让帮助人成功，会让自我求成长。这种工作会让改善你的生活，这种工作有值得咱来重视无？这种工作好无？有值得咱少年人共同来参与无？有没有？有。所以，我代表我们专招台南区部，欢迎各位在座的贵宾跟年轻好朋友。你们现在的出发点，拢比我较，20，我20几个来，拢比我较优势，那只要你们有这种意愿，我认为心动不如行动，赶快加入！谢谢各位今天的光临，谢谢。好，我们谢谢我们的国民监部长给我们的勉励哦。那接下来呢，我们还有呢最后一个部分要请大家帮忙一下啊。好，我们看到我们现场的工作人员现在纷纷的带着我们的问卷发送给各位。我们今天非常用心的举办今天的活动，希望今天安排的所有的节目内容各位可以喜欢。好，那现在呢也算是我们在新春期间看开头呢有跟大家说一些祝福的话，今天最后呢也在我们的部长深深祝福当中，也再次跟他祝福，讲一些新春的祝福话。最后祝福各位鸿运当头，财源广进。那谢谢大家，那我也谢谢大家今天的热情的参与哦，很欢迎大家有空的时候可以来公司看看。今天我们来到这边的长荣酒店嘛，下次请欢迎大家来我们的单位一起呢参与我们的活动。那有任何问题的话，可以询问你旁边的专员。那现在你手上的这一张问卷呢，如果你填写上有任何问题，